给大家看一下它的低压管，这些就是它的低压管都生锈了，它这种就是铁管来的。它的高压侧是锂管，所以说等一下我们测一下它高压，会不会漏符？如果会漏符，我们也需要把它更换掉；要不会漏符，我们就使用它原来的高压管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飞。这几期准备盘一个冰箱，让大家看一下冰箱内部是什么构造的。出现了问题，我们该怎么样去维修？走，我们去看一下。就是这个小冰箱，我花的20多块钱购买的。这个小冰箱已经检测过了，是系统漏符，是没有维修价值的。因为它这种小冰箱，你去购买也就是几百块钱就可以买得到。那我为什么要把它买回来呢？我是想通过这个小冰箱跟大家来分享，冰箱的构造和原理，出现的问题该怎么去维修。一台的话，它是管道系统漏符。管道系统漏符的话，首先我们要检查它的低压、高压均是哪里出现了漏符。这种小冰箱，因为它成本比较低，价格比较低，所以说它低压系统管道都是铁管来的。那出现漏符情况，那基本上就是低压侧漏，也不排除是高压，所以说我们低压系统肯定是需要盘管，高压我们先检测，看会不会漏符。首先我们要把高压管的一端把它先焊死。高压管的一端我们已经焊接好了，现在我们焊接另外一端。另外一端的话，我们是加一个压力表在这里，等一下给它打压，看高压端会不会出现漏电。我们一步一步去排查。焊接好了，现在给它加个压力表进行打压。现在这个表是归零的，现在我们就把它接在这个冰箱的高压系统来进行打压，然后我们就给这个压缩机进行通电，通电后，然后给它打压试压。这个喇叭口它会漏气，所以说我们重新做个喇叭口。好了，这个喇叭口我们已经做好了，我们现在再试一下。现在我们接好了，我们来进行打压。我们还是打够20个压，然后这里不会漏气了就可以了。好，现在差不多20个压，我们把它关闭先。我们来看一下，现在刚好是20个压这个位置，那我们就把它记录起来。那我们就先给它测半个小时以上吧。已经测试了几个小时了，压力还是保持在20个压，所以说这个高压侧是没有问题的。我们下一步就是更换这个低压管，把这些全部换成铜管，全部把它盘好。这一期的话，我们就先讲到这里。下一期的话，我们就讲怎么去盘管，我们是用什么方法。好，谢谢大家。